大家好，我是胡广。好，今天我们要来玩的是绘图接龙。那这次的主题有一点不一样哦。我们这次要挑战的是呢，找一堆画色色的作家来画绘图接龙。但是呢，不能让节目黄标，如何？非常有挑战性吧？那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参赛绘师。好，这次的参赛绘师有这几位。这次新成员很多。首先呢，米兽是老成员嘛，让他叫一下就好了。接下来是新成员的鸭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鸭酱。我的超能力是糖尿病，跟我可以在睡觉的时候想分镜。啊，你可以在睡觉的时候想分镜？对啊，我的分镜有一半都是在睡觉的时候想。好，接下来新成员是斑马。大家好，我是灰色的斑马，很高兴认识大家。我的特殊能力是涂鸦跟坐骨神经痛。你有过坐骨神经痛？没有，你们不是要浮夸一点吗？没有，就是刚刚那个鸭讲的糖尿病有点太强了，我想说有没有强一点？他那个是天生气，我们跟不上。被动。这是血迹限界的力量。那我的血迹限界我也有，我有那个地中海贫血。啊，你有地中海贫血？我的血迹限界就是血少，不是肌腱炎吗？还有肌腱炎。接下来是仙界大师。大家好，我叫仙界大师，我的特殊能力是肥胖。啊，肥胖这大家都有。接下来是西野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西野，我的特殊能力是推特被任天堂ban两次，我画的神奇宝贝社图。好，最后是夏阿特。大家好，我是夏阿特，我的特殊能力是在纸的空白处会产生出男人。啊。好，这次参赛会师的设定大家应该都知道吧？那我们就开始吧。A4 开局，我去上厕所。来 ，A4 开图，解析是300×300。大家有看过绘图界，我们应该知道，我们是可以自由调整画幅的。想多大就多大， okay. 大到大家画幅，自由度高起来了。哇，这个黄金螺旋怎么弄出？这个裁切工具啊，裁切工具这边是可以。还是裁切工具？有这么高级的吗？裁切工具是不是有点太高级一点？你们不是 Photoshop？Photoshop 有皇冠要开始用杂技了，开秀酷了吧？昨天看到什么梗呢？最近有一首歌很红，你该不会说那个大小姐去睡觉？没错，我们地方要画直视羊，还是说那个羊的眼睛要怎么画？横的，是不是中间有一条线啊？应该是直的吧？是直的吗？你看我 Google 一下羊的眼睛，横的啦，像是我画很多。哎呀，相信我，这个只要不是人的，我手的，真的横的。哇，不愧是动物大师。完了，我好像那个我不会画兽啊，羊的脚要怎么画？不是，你可以画个漂亮妹子，剩下交给我。那你不会画？你看看在场的这些人，你只要画漂亮妹子就好了，剩下的交给我们。这是宝可梦还是吗？我好像看过这一只毛变羊啊？什么宝可梦？帕鲁？帕鲁？啊，那完了，这一期的要被任天堂法务部告了。羊的脚是五根手指？哦，是五根吗？没有，三根吗？三根啊，根前面两根蹄，然后后面有一根小刺刺，偏一个小三角形，这样吗？不是，羊是偶蹄类，羊是偶蹄类，不是前面、前面两根，后面一根。羊的鸡鸡是长怎样啊？这个你就熟了，每个都你老熟笑，这个你就熟了，哇，老熟了。你知道如果是十二生肖的话，除了龙我要用掰的之外，其他所有的动物的表我都可以画给你看。羊的鸡鸡长得还蛮好玩的，你们有看过那个猪笼草？它其实形状长得很像那个东西。那他们表会吃苍蝇。对，这是他的小伙伴吗？没错，他上面可以放盘子。哦，他是他的餐车。叫人家去睡觉，然后拿一个宵夜给人家。没有，我们睡前喝牛奶帮助睡眠，睡觉前不用羊奶。也对啦。阿狗，俄罗斯轮盘。哎呦，不是，我这么放怎么接这一放啊？上吧，我就随便来吧。他说我这样擦掉可以吗？可以，我们很自由，可以删减50%到80%没有，有留一些下来就好了。太多了吧？那就真的只剩一个头。不要加这个吧，会不会被 ban 啊？这个不是奶头这不是奶头，不是奶头啊，只是他胸部的排线，是胸肌的排线的。是说虽然我没看过，但那个羊奶头长得应该是正常奶头的样子。羊奶头是吃的啊，还是拿来炖汤啊？羊奶头是吃的？没有，羊奶头是一个我不知道中药吧，还是
羊奶头中药我这辈子没吃过。它是一个食材啦。哇塞，他突然就很管家哎、欸，我忍住。哇，山羊胡吗？哇，山羊胡吗？会啊，他等下会变截肢绝了吗？哇，来了，这就来，来了。我这就让我们看，已经有人脸了。哎、欸，你养不起来，没有，还是有羊的特色，还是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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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那味，有那味，有那绝味。来加一点念的感觉。所以这个我是用羊奶在做水箭式，是不是？那水箭式上面要放一片叶子、啊。五等份哦，哎、欸，不是吧？是完了，大错失错，把我的绝招传承下去。开始，哇，好长哦，哇哦，看来你很有气魄、啊，四破哇哇，一次哭了，我已经知道什么八五触手是不是？啊，那太大了，太大了。来看一下大师的想法。哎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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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他脚这么长，应该就知道我在靠长腿叔叔，足球小将一那本。哇哦！最后需要思考的是空罐王要如何完结他。欸、你没有看过那种抖音吗？他们腿……哦，我知道，就是旁边狗脸会被打超长那种，太长了，好可怕，舒服的长度哦，好可怕。羊是原来主题是恐怖羊月。啊、你有看到猫咪大战争那一只？爸爸爸爸爸，它变我了，它变像蜘蛛一样，哇，好不舒服，恶心哦！这个世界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终于可以改他的手了，连手也都要变长吗？哇，大小哇，克苏鲁，哇塞，克苏鲁直接变黑暗风格游戏，哇、哦，他拿球是把人家头扯下来，是不是？你有看过那 L 4 2的 Charger 吗？而且这只手还是人的手，另外一只羊手。诶、欸，给没有玩过的人看一下啊，这个就是 Charger， 就是一只手，发育比较不良的 Tank。我们总结一下，这一轮就是加入了足球小将一、猫咪大战争、L 4 D 2的梗。谁这么衰小接这一组？我猜应该是鸭酱啊。不对，我讲那句话，那个是伏笔。太养眼了，哦、眼睛那个是黑的，黑肉是饥饿的怪物，就是 L 四 D 度。这张图现在好像从踢足球变成外星冒险了，差不多。我猜鸭酱啊，鸭酱，哦，鸭酱，好，挺恐怖的，好，来了。好，那来吧，好，开始。看鸭神来秀了，开秀还是什么？都只靠鸭神，鸭神救了，会不会这几只怪物都要变妹子？哦，可以哦，差不多该出现妹子了吧？啊，该出现妹子了。对，绘图巨龙史上第一次到第四棒都还没出现妹子。哦，来了，看炫技，开秀了。哦，这个旋转，哦有哦有，这个排线，不要这样。哇，妹子来了。妹子有妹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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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哇，出现了，妹子，哇，开始香了，开始香了，我的手在抖，没事，这不是还稳着吗？这个脚我看得很痛苦哎，我觉得它必须要有一点羊的元素啊。哦，有那味了，有那味了，有，有那种感觉，哇，这一波操作可以。你那个 charger 手太完美了，那个东西不能干。如果是 charger 的话，他的手应该是这样子的。不是，这个角度看，我这边看比较像是那个那什么核弹爆炸按钮。对，不是。哇！哦，那个要来了，那个黄标，那个黄标，黄标，
黄标要来了。哦哦，大的要来。哇哇哇哇啊哦！哇，做成这个样子，这样行吗？哇，太香了吧！哇，这个侧乳，这个侧乳不行的，已经在黄标了。还脸红哎、欸？为什么？因为绝是绝啦，绝是绝啦，这么辣，他可是异星猎人。他的女性的眼中，他就是一个金龟婿。差不多也该轮到明兽了吧？对，这两个都有指望在增加女性要素。没错，我女性要素。哎你就剩30秒，好，30秒，30秒可以长出一个什么？等一下，这个形状，好、哦，这个是那个吗？啊，一次给，这看起来是那个，这个形状，好臭啊，好臭啊！我可以先整理画面，先分开两个女的，他们要分开的吗？哇，他们分家了，快点过来！他们是回忆中的角色，我有啊，有啊，为什么会出现？我好像知道你想做什么，为什么会出现？这超猛，这超猛！哇操，这个。怎么想到这个画面？就是这样，好像哎、欸，背景什么时候不见了？刚刚是没有背景，这次可以干嘛？他的比例，他注定很难塞进画面。哇，那一只魔术大空间。好了，不能浪费它，这个好像要出来一下。我还变大，耶、啊！yeah, 我们的人物主角回来，耶、yeah, ！他们是主角吗？回归初衷。好，先他先拿牌。哦哦，决斗决斗，狗肉啊！决斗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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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规划，我要把那羊改成妹子啊！哦，来了来了，哦哦哦，果然。那他的巨大手呢？他的巨大手会保留。巨大手妹子，但巨大手保留，太完美了，很棒哇！他保留空罐的特色，然后他说要变成妹子，哇，粗眉毛啊，圆眉，马吕眉。那现在看着画出来的东西，再看一下他当做草稿的地图，很难想象哎，好跳动、啊，突然觉得那个草稿好像并没有多影响到这现在正在画的东西。沿用靠腰，沿用靠背，五千沿用之术，交杯酒，喝下这杯，我们就是兄弟。觉得是球吗？啊，好像是足球吧，那时候。因为一开始说小将，我顺便画一颗球啊，能用的都不浪费。要用这招了吗？下午哇 ，LP 哇。那我准备好了，既然大家这个都不讨论、啊，我来处理它。这是我造的啊，我造的卧底。什么？可以，你受致敬了啊！左手，好、哦，近大远小、啊，他们是观众，哦，合理的，合理。哦，直接变成打扣观众了吗？哇，瞬间变观众、哦！我知道他们在台下，一元场。哇，然后复制这个要复制吗？所有的观众都是由这两个人组成，对不对？后面怎么有这么大的人？又要来了吗？是那个吗？难道是妹子出现了？完了，要被骗了！完了，危险了！哇，战况很紧张哎。Switch 镜头，哦，镜头，因为从三次元鬼转二次元，还偷拍，他偷拍，还照片，我第一个用这种，又是这样，没错，老师突然说你还是这样，又是这招，
我怎么突然讲那么快？要漏尿，要漏尿了。我尿是真的快跑出来，抱歉。OK， 我来思考一下，我看一下什么。哦，这手机，我想说怎么拿掉一个？有一个远看，我想说什么东西？看，莫名的其存在感。哎，这角色看起来很眼熟哦。难道是大师本人？因为我想说，你们应该是那种战斗局，所以有赢有输嘛。那一定有人在赌博。那你要改一下，改一下他们的剧赌，他们的那个血量呢？哦，对啊，血量不太对。还是他是老玩家，他一看知道这两只怪兽谁召唤出来，就知道是哪一只一定会输。差不多是不明不白，对不对？我在贝卡斯，我已经预测到他的预测了。有一种刚从工地跑过来打牌的，刚从工地跑过来。你说午休一个小时，对，午休一个小时，赶快冲过来。你可以帮他加个羊角，加个羊角，他就是这个世界观的人。哇他为了要赌博，所以还特地就是带假装自己是羊族的人，就跑过来。没办法，赔率太高了啊，赌性坚强。好只是你要放哪里？凌驾于规则之上啊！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哇哇，你跳出来了！哇哇塞，厉害，厉害！真的，这都可以。哦，变身上色，变身开启颜色功能。哦，景深都出来了。哇哇，好绝望的，压黑就行，黑暗游戏。没错，好，我说他真的是快要把其他三个女生都赶走了。哦，那表情应该要变才对啊，表情那边要变那个厌恶脸。哇，对啊，其他女生要摆出厌恶脸。哇哇哇哇塞，太猛了吧！变凶宅哎，气味攻击，紧张紧张。完了，我有怪怪的感觉。你有怪怪的感觉？我来摸他下巴吗？哇！哎呦！手开始乱动了。哎呦！难怪完了！难怪后面的肥宅 all in 这一次爆掉。没有，他可能是说啊，每次有人看到我这只巨手，都有害怕跟我讲话，但是只有第一次有人真正的把我当成女人看。没错，没有当我是一个怪胎，而是作为一个真正的女人，作为一个真正的雌性。哦，为雌性。这三个，这个是汉气吗？是汉气吗？好臭啊！其他人怎么还一副乐在其中？他们到底怎么忍下去？也是他旁边的女生在流汗啊！哦，排泄，这排泄啊！手工排泄，快受不了！凌晨一点38分射出，要射了！这排泄我要受不了了，受不了了！不使用笔刷就可以排出这种啊！这是太鬼了，太鬼了！哇，手工绘制的排泄，开始要画肉感的吗？哦，这个是胸罩上面的光吗？
来了，鸭酱喜欢的十字交叉。哇，最终还是有人画。哇，灰阶。哦，这是。哇，要把它变成黑皮猪嘛？来了。他好狰狞哦，他好压迫。我觉得他怨念越来越强。扣除到这个肥宅，画面其实还挺温馨。哇！太小了吧，太小了！已经射出来了，这是欧克哎，气死哎，他真的可以，20秒，二十秒，来了，20秒，那我们坚持一下20秒的骄傲，20秒，可以，新招，哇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我看不懂，我找不到。哇！哇！太妖气太强了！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压一个色彩变化吗？变魔术？谁会压轴呢？哦！对，是。然后加光影的，是不是？终于要加光影的。啊，加个光影，那肌肉看起来更肌肉了。哇，聚焦了哎！哇！有，整个重点都出来了，这个氛围，哇！我晕了，繁殖的季节到，又是为了繁殖，又是为了繁殖，哦，好。可以开始画，你看，光整理就画，大概超难整理，你知道吗？有多难？好难做、哦，上面直接套一个，好疯掉了我。我在上面压掉，不要管它。为什么图层会越来越多了？到后面懒得找，都直接选择加图层，大家都不想管。有道理耶，我们直接放七月份的所有图层。好，最后一棒画完长这个样子，大家看得出来加了什么吗？3秒后公布解答。没错，答对了吗？就是爆米花。哎，奇怪，刚刚大家还在打牌赌博的，怎么突然变成一群吃瓜群众？后面这角色失恋是不是？好，那节目最后呢，我们再来回顾一下第一棒，最后一棒。相信大家应该也觉得，等一下，最后还有工商。最近我们速写课程学生破万，阿浩刚好也有举办全站活动。现在在空罐商店连结购买我的课程，有最低8折优惠。上传速写课购课截图，还能拿到色彩课优惠码哦。